懒人电锅料理。结束了，好快哦！真的。大家现在是早上的时间，到时候我应该要在我的影片里面跟大家分享适合留学生的懒人料理，因为现在是留学季嘛。然后我记得我当初认真从台湾扛电锅来，然后到目前为止觉得，有电锅真的是太不错了，所以我就想说，如果我在这个时间上这支影片，然后是刚好今年或者是你之后要来英国读书的话，我真的觉得你们在台湾赶快去买一个电锅，然后赶快去那个官方改他们的插头，然后或者买变压器，因为这种电锅实在是太划算了。然后在这支影片大概煮2到3个料理，用电锅煮，然后又很懒很简单的那种。我买的是这种胡萝卜，因为呢，反正我也不会削。这个的话是香菇，香菇的话你要把它弄成香菇水的版本，还有一个沙茶，这样就结束。接下来就是把所有东西都装进来，沙茶酱，然后我就没有看清楚，然后我就买到辣味的了。或者是菇菇水都可以，好香的！鲜果很好吃它是要这样子抹着的。Leaves are falling down, but at least they grow back. While I'm on a one-way track. Now I know what it means to grow. 然后就把它加回。Yeah, now I know the time I've got. It is just enough to get by. Yeah, it is just enough to get by. 来做意大利面，所以我有笔管面，然后这个香肠超好吃的，我有这个原味跟 cheese 口味，这个牌子的真的是很赞。然后有花椰菜跟油口味，所以就有牛奶。做意大利面的原因是因为我真的很常收到大家私讯问说有没有超市推荐的那种意大利面酱，可是我真的从来没有用过意大利面酱，所以我就想说来跟大家分享，就是最简单的这种奶油酱的做法。这个的话呢，真的很好吃，我认真跟大家讲。玉米。点点，但是我觉得超级重要的一个部分就是呢，你如果有这种玉米浓汤的粉啊，你不用加太多，但是你加了之后就会超级好吃，一点点就好，这样子，然后呢就可以拿去电锅了。今天是七夕，我们要去吃七夕的复古下午茶。叽叽，有马哦！这是什么时候？
好漂亮哦！我们的下午茶来了，有这个司康跟这个好吃的 cheesecake， 哎，这真的超好吃的，超级好吃。